是谁不管物价？千万不要让它受伤。我们要护着青鸟啊！青鸟是特殊，是濒临绝种动物，小心小心，把它请出去就好，不要让它受伤，不要压着它了。来，请出去，来。别动它啊！不要让它受伤啊！大家看看，再让他们大罢免成功，以后你只要不认同民进党，以后你只要胆敢骂民进党，你在街上就是被青鸟这样丢名字，看到了吗？台湾的民主被你民进党玩得这么下贱。我笑了，他被压在地板，头看着我，他一脸生气的大声骂我中共同路人，大声骂我共匪，大声骂我丢脸，大声讲着支持大罢免。昨天你们才刚去凯道，我们有去乱你吗？我没有能力乱你吗？名字只有你买得到吗？不，因为我们的支持者是有品格的人，是懂得尊重别人的人。我带领的这一群人，才是真正的。我可以不认同你的言论，但是我誓死捍卫你的言论自由。你们是狗，我们这一群是狼。你们那一群下贱、低劣、龌龊、肮脏的，我们这一群格调可高的了。请问一下，昨天你也在凯道，我们有没有一个半个去乱？没有，完全没有。我们可不可以去乱？各位台湾的同胞们，这就是赖清德执政1年的政绩，培养出了一个又一个这种人。你是中国人，你就要敢讲；你是中国人，他就要辱骂你，对你泼名字，喊着你是共匪。的确，赖清德的政绩就是把台湾变成水火不容。台湾现在只有2类人台湾已经不是同胞啦。台湾现在2种人，民进党人跟其余人。看看现在的台湾，各位同胞，你不能认祖归宗，你不能良禽择木，择良木而栖。人都喜欢强者，喜欢美好的事物，你不能做出选择。以前民进党那席话，那壶迷汤叫做什么？我不认同你的观念，我不认同你的言论，但是我誓死保护你的言论自由。赖清德仅花了1年时间，这一句话荡然无存，毫无意义。是谁让台湾民主退步的？是谁？你回答我，是馆长吗？是国民党吗？是民众党吗？是柯文哲吗？是吗？我做了什么事情？我每1年的获利，我将大部分所赚的钱都捐赠出去。我当初答应我的粉丝，你只要支持馆长，馆长必将回馈社会。我没做吗？我有没有机会拿民进党的钱？我有没有能力接民进党的标案？我能不能成为反共第1大将？我能不能舒舒服服的在台湾跟他们一样，吃着合法又免钱的饭？我可以，我绝对可以。19年到现在，无数个日子里，我支持过他们。他们什么样还给我？他们拿名字来泼我，他们用这种方式来报答一个长期为民进党出钱出力、牺牲自己企业的男人。他们用泼名字的方式，他们用羞辱你的方式。这就是誓死保护我的言论自由吗？这就是民进党的龌龊、肮脏、下贱又退步的民主自由吗？凭什么我不能说
我喜欢中国，我爱中国，我认同我自己是中国人，我的祖国是中国，凭什么我不能讲？凭什么郭玉琴她老公可以讲？难道没有民进党党政就不能讲了吗？凭什么沈伯洋的父亲在他办理公司的那一刹那，他写下了中国台湾，为了要赚红钱，他把台湾卖了。中国台湾，台湾是中国的。如果今天连沈伯洋的父亲都认为台湾是中国的，他去赚红钱的时候，他都说他是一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，他来自于中国台湾。我说过，我这个人啊，说到做到的男子汉。我说过了，好几个访谈节目访问我，好几个晚上的夜晚，我说过，兄弟，当年骂你是我的不对，各位同胞，各位大陆好朋友，当年念你们、抹黑你们是我的错，但是我会弥补，这就叫做弥补，这没有什么，比不上馆长这几年对你们的造谣跟辱骂。今天有这个状况很好，我一点一滴的我还给你们，我一点一滴的报答你们这些老铁在上海对馆长的恩情，就这么简单。我是男人，说出来的事情就要做得到。我知道你们同情我、可怜我，不必在台湾做政治，就是这么危险。这次丢名字啊，下次可能就东西掏出来了，毕竟也不是没发生过。但是我勇于面对，兄弟啊，亏欠你们的，我一定还。放心，看看这些狗儿子，你们不需要钱吗？哪一个没拿补助？哪一个？我跟你们最大的不同就是，我明明可以当，我当时就是在当民进党第一打手，最强的那一个 ，Only One，10个八囧都不够我打，100个曹新成都不够我打。馆长今天很骄傲的，在多年后，我可以跟全世界的同胞讲，我从来没有拿民进党1分1毫，哪怕是5亿的现金摆在我的眼前，我只要伸出手，我就可以不再烦恼，不再流泪，不再担心我的健身房会不会收掉，不再担心我会不会愧对员工、愧对我老婆、愧对我小孩。但是我知道，今天馆长这个流量、这个营业额，你们大家陪了我12年，没有你们就没有阿馆。我可以背叛各位吗？不行，我说过了，我这个人，你对我好，我永远放在这里，永远就在这里。